哎，瑶瑶，你笑起来特别好看。真的吗？啊，特别好看，特别美。哎呀，美若天仙。哎呀，真的好俊呐！哎呀，太好看。小姨子啊，渴了吧？来，喝点水。我操！你妈那个都湿掉了！老公，不喝了，你把这拿走吧。好嘞。还有呢？全都拿走是吗？全拿走。好嘞。好了啊。怎么了哥？这两天咱们去西藏自驾游一趟，路不大熟，就想让你帮导航升级一下。行啊，没问题，一会儿就好。弄好了吗？啊，我导航呢？啊，那这是什么玩意儿呢？地球仪啊？啊，你想让我环游世界啊？西藏搁这儿了。西藏，地球仪，导航，你给我出来，来，你听人话啊！有人说，男人结婚以后在家就不自由了。我想说，那是你们不自由。我在家想干嘛就干嘛，想洗碗就洗碗，想刷盘子就刷盘子，想干家务就干家务。他妈谁也拦不住我，就是他妈想死也死不了啊！我新买的化妆品给你试一下呗。新买的？对，帮你化个妆，好不好？哎呀，都给你按过去了，可以了，看一下吧，老美了，真的。快散！阿姨，你翻开个钱金啊2蚊钱嘅，抢我是咋的？我买请假啊？你都写了我一家，你才买一家啊？买几多干买事啊？你知道么？农民走钱难，啰里啰嗦，不买呀！赶紧写我家，你不抢我家，我就休息我。只要是能用送你打的，我再给他这100块钱就你的了，咋样？试一下呗。对好，你对了，对准了没？对了，对准了没？你放呀！这是放你不放，干嘛呢？给我关了！给我关！快点吃咖喱。哎呀，算了，我们屋头主人哟。哎呀，你实在不来嘛，就算了嘛。哎呀，我吃饭跟着去了，我进来喝点汤啊。哎呦，不肯说。哎，有汤没有？有汤。哦，有汤，我来汤。呀！